画面中，驾驶 BMW 的车主往前开，左前方一辆绿色大卡车在对向车道突然滚下来一颗轮胎。对啊，你没看错，轮胎从大卡车上掉落喷了出来，高速滚动，还飞越对向车道，迎着 BMW 而来，蹦的一声，直接砸在前方引擎盖上，造成左侧保杆凹陷，挡风玻璃碎裂，车头还被印出整整一条轮胎痕。对啊，影片PO上网，引发热议，因为网友同时贴出维修单，名车修起来真的不便宜。这颗轮胎一砸，竟然要花90万元维修费。网友直说吓死人，维修价可以买一台国产了，进口车一出事都大条钱。而这起惊悚车祸就发生在桃园大溪台三线。营业货运一车，右侧带动轮脱落，轮胎喷飞，滚向对向车道，造成对向自小客车车损，无人员伤亡。警方呼吁民众上路前还是要检查车辆状况，避免意外再度发生。记者刘志展、吴一轩，桃园采访报道。 我是陈怡蓉，播报工作就像是突发新闻，你永远不会知道下一秒会发生什么事。而棚内的第一线总是充满刺激与挑战，更多的新闻资讯，请锁定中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和开启小铃铛哦。